人生巅峰！我操，这他妈这迈克尔·杰克逊！我操，这
这么大的，这骑自行车的费劲，这么大的，这骑自行车我都能去。哎呦，这车，我的妈呀，太累了。刚才那段我就感觉比这还陡。为了爬上凯利公园看西雅图的新年烟火，太累了。11:48。哇，这么多人！街头汉，街头梦。